接下来大家会发现呢，在集合框架的构成分类图当中啊，大半壁江山都已搞定，还剩下这么一个小小的区域，就叫做 utilities 这个工具啊。集合框架给我们提供什么？提供了一堆常见的工具，这一堆就是等于2，好吧？这俩工具都有什么特点呢？大家，我先跟你们说一下哈。我一个需求就能告诉你们这工具有什么用，相当的爽。我现在有一个需求叫做，我有一堆元素，不需要保证唯一，给它存起来。用哪个集合？array 吧，对吧？哎，而且我没有说增删嘛，对吧？没有增删啊，没有查询是吧？那么你就默认选中 array 就可以了。而我有一个需求，就是我要对这些元素进行指定顺序的排序。我晾你也没招。你跟我说，老师，preset。我这元素有重复，没招了吧？我跟你讲，没这集合怎么办？工具不用造，那个集合对象已经给我们提供了一些便利，但是呢，有的时候吧，细小功能不够丰富，所以呢，就提供了一些工具类，明白吧？定了一些方法来完成这些功能的组件，哎，把这些细小的小功能嘛呀，全都单独封装到一个类当中。下回想这功能的时候，直接找这类就欧耶，就这么简单。这个类呢，就叫做 Collections， 记得吧？我故意加入了这个明白吧？就跟我们说 iPhone 4后面怎么样 ？S， 那一个道理。这个啊，为什么强调呢？因为不带叫接口，带叫工具类。来，大家，今儿我们就准备学一学啊，集合框架中的这个工具类。我跟你讲哈，这个东西啊，出来以后确实能提高开发效率啊。为什么？什么都不用写，全都直接拿来用，多爽啊！我跟你讲，你不想用，你直接自己写也能做出来，明白吧？就是麻烦啊。这个工具类就是 Collections， 此类完全由在 Collection 上进行操作或返回 Collection 的静态方法组成。注意是什么？静态方法，大家注意，它里边全都是静态方法。那么接下来呢，老师们就准备把这个呢演示一遍，这个就叫做，哎呀，这个应该叫做不，还是别写油条了，省得大家误解，写这个就完了，好吧？工具类有没有？点上一个Collections点 demo， 大家看这报名已经很爽了吧？这无所谓嘛，反正咱们有这什么呀，高级工具嘛，对吧？也不能自己写嘛，是吧？咔一动，像自动创建完了嘛 ，happy 吧？紧跟着大家接着看哈，哎，稍等啊，这个不太合适，怎么全搞 P1 了呢？重构来，哎呀，重构来重命名，这叫做 P2 了啊，改一下。然后这里边弄吧，大家，首先怎么弄啊？那你得先写这个多行注释，叫做 Collections 啊，这是什么？这是集合框架的工具类，哟，不是工作类啊，工具类那里边的方法都是什么？都是静态的啊。那个接下来啊，这个我们看一下，说老师这边有啥方法呀？刚才我们说了吗？是吧？我想对一个有重复元素的集合进行排序，有没有？哎，大家这儿就有，当当当的，对吧？这有什么方法呢？跑哪儿了？到这儿，有没有？它可以直接对list集合进行排个序。
always 吧，哎，排个序。那么大家这个我们现在呀，注意听啊，原理性的东西几乎没有啊，咱就要准备把这方法练一遍，并把它记下来，听没有大家？下回开发的时候为了便捷，嘛呀，先到这儿来找来，懂了是吧？没有针对性集合的时候，先到这儿来找，没有咱们再想想自己去创建的问题。OK， 来一个少特给大家简单爽一下好了。那简单到不行的东西呢，我也懒得废话。那public static void 啊，这个叫做 collections demo 1，算了，真写 demo 1得了啊。注意看了啊，首先它既然是对历史的排序，咱是不是先有历史集合？哎，弄一个，为了方便写，咱就弄个string吧，好吧？历史等于 new 一个，爱用谁用谁。那么为了查询速度稍微快一点呢，咱用个 list 得了。list 点上一个 add 的方法，往里存一个 a b c d 是吧？这随便弄的啊，当啊，这随便弄几个。导一包，注意别想当然导哈，一个看准就导啊，完成。这个什么东西啊 ？CBA 是吧 ？AA 啊，这是什么 ZZZ 啊？随便瞎弄的啊。应该什么呀？应该再弄一个好不好？好了，首先我们把它呢先进行一次迭代。注意啊，这是没有技术含量的啊。我迭代都懒得写。历史对吧？好吧，这你们也知道了对吧？老写迭代突然太麻烦，弄一下啊，一个弄，有吧？我想这个排序，看着啊，我还故意给你们搞什么呀？我故意给你们搞一个，我这边重复，你就不用再想脆了，脆是不是唯一啊？对，它有局限的，懂吧？看着，叫做对历史的集合进行什么？进行指定顺序的排序啊。谁能告诉我这怎么排的序？啊？哎呀，不用再想了，排序是不是叫比较啊？我的元素具备比较性吗？啊？哎呦我的天！还有跟我说不具备的，你说你该怎么办呀？改天我有时间把你凉拌了算了。具备不？必须的，为啥？因为字符串本身是不是实现了 comparable 接口啊？那可不就这个意思吗？对吧？这个记住了啊。那么说老师，我往里面放个 person 能排序不？那就会出异常了。为啥呀 ？person 不具备比较性，明白吧？怎么办 ？person 得去实现 comparable 才有资格排序的，这能听懂了吧？行了，不废话，我一会儿给你们说点有意思的吧，好吧？这里边呢，我们先把这圆的打印一下，再打印一下排序后的，大家弄一下，你 look 一下，排吗？排吗 ？A A C C N Z O 了吧？有重复吗？哎，这方法多猛啊！可以对有序数组同伴，可以对历史集合进行重复元素的排序，非做不到。欧了吧？你知道是怎么排的吗？看着啊，我给你们写一个这排序方法，我再告诉你们的范型怎么用。public static 这哥们儿排序是 void 的，我就写个 my sort 好了哈，跟它 sort 差不多啊。你排谁？我排 list， 就这么简单。你能看懂吗？紧跟着你注意看，你有没有发现一点，就是这哥们儿加范型啊？你要排谁？我要排死菌，这你能看懂吗？排序怎么排呢？老师里边不写了，排序都会吧？啊？无非就报循环嵌套嘛，你明白我说意思吧？啊，我懒得排啊。其实排更简单一些，所以不写了。但是呢，我们知道什么？我要如果写这方法，这是不是怂了？啊？弱掉了，为什么？我这方法是不是只能对存有死菌元素的例子排序啊？那如果你的历史存放1的时候，我能排吗？绝对排不了。
那你是不是提高关联性啊？那怎么办？哥们老猛，这问号就上来了是吧？可以吧？啊，叫做哥想排谁排谁，可以吧？那个是不是需要比较？啊，是哈，怎么办呀？我这么写一下好吧？咱们还是这么弄吧啊，不写这个了。例子点啥？这能明白吧？我就是在写当年说的速度排序，听明白了吗？啊，不然我接受不了是吧？那就没办法。从火星来回火星去吧，能看懂吗？啊？然后里边咋写来着？如果怎么着？应该是 list 点 get 有没有？get 解 I 嘛，是不是获取元素啊？对吧？这个元素怎么办呀？我这写的比较麻烦一点啊。我来一个 list 点 get， 我来一个 I， 来完 I 怎么样？是应该说大于 list 点 get J， 是不是这意思大家？我先不说大于号的问题，是不是应该这么写啊？然后是不是跟你换位置啊？对吧？集合换位置怎么换呀？啊？我首先我来一个 type， 有没有？我是不是先把这哥们记录下来啊？是吧？我写复杂一点了，就不复杂的，代码比较啰嗦了啊。我是不是先记录下来它？记录完我该怎么办？啊？是不是还是 list 的点 set 怎么样啊？在 I 这位置放谁？是不是要放 list 点 get J 呀？哎 ，set 不是修改的意思吗？对不对啊？那就是嘛。然后还有什么 list 点 set 在什么 J 的位置放谁？放 type。always 吧？我这随便瞎弄的啊。但你知道是能这么干吗？怎么干呀？你得讲 compare to 是吧，大家？啊 ，compare to， 就这个意思。这能看懂吗？紧跟着这哥俩比较完怎么办？大于0，大家看，搞定了吧？他貌似搞定了，是吧？范老师，这行不？这个，那我弄一下啊，这一个弄，大家看 ，O 不？不是，我还没排呢。这是圆的嘛？这是排完的嘛？没排呢吗？这不是？然后我来谁呀？卖一个啥？上的把例子给进来了吗？是吧？我就弄一下。AACCNC 排吗？哥们儿的功能一样吗？一样吗？我这就差点劲嘛？为啥呀？我是不是只能排它？对嘛？你看人多屌啊？为啥？人啥都往里放，我这就不行，只能放在此句的 list。咋办？办行吗？你跟我说，老师，问号。哎，这怎么谁都弄，对吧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这个问号是个任意类型吗？这任意类型带着 compare to 吗？说不一定啊，那可吧？我搞一 portion， 你谁说 portion 一定要带 compare 啊脱方法呀？听懂吧？怎么办？这个时候我跟你讲，你的范型啊要做一些限定，不具备比较性的元素不要，屌吧？啊？哎，听懂没这个？这怎么办？那就定义呗，那就定什么东西啊 ？T， 是不是 T？
知道你指的什么，我就是什么吧？还没完呢，这题要怎么办？你就这么写，跟它问号没区别哈。题怎么办？而且没发现吗？这是不是用到了特定类型的方法啊？那就是嘛。所以你别写问号了，懂吗？大家，问号就只能用 object， 大家啊。这边怎么弄啊？题我怎么弄？我跟你讲，这个题啊，它有一个特点是，它必须得具备比较性，它才能去进行排序。所以它必须是谁 ？comparable 的子类，这懂了吧？而 comparable 接口屁股后面是不是带个范型？这里边是不是可以写个 T？ 可以写。为了提高扩展性，我还可以写什么 ？T 的父类叫做你里边存的是学生，我用学生接收没问题，我用学生的父类 portion 接收是不是也没问题？那就完了吗？这怎么样啊？这个就是问号 super T。看到了吧？哥们儿就写了一个带范型的，我这个就相当屌了，这回，懂了吧？老师，你这此类怎么办？对吧？我管他怎么办呢？是不是？哎，我这题带不带这方法？对不对？我这题就在这里边，我这题是不是它子类？必须带这方法吧？哦了，来看一下，少特，大家有没有？明白了吧？哎呀，这一看多复杂呀！哎，咱一掰着，欧了吧，就完事儿了嘛。那大家是不是再弄一遍啊？哎，算了，没什么劲。听明白了吧？嗯，行，不再多说了。说老师，那我们以后还写这个呀？你们不用写这个，明白了吧？我只给你们说一下这个方法实际原理，听懂意思吧？就是说，我就这么跟你说吧，没有它，咱自己可以弄。欧没啊？哎，就这意思。你们有没有想过说，老师，我有一想法，啥想法？我不想按照这个自然排序排，啊，我想按长度排序，咋弄啊？在上的方法下面是不是还有一个叫做重载形式？是不是可以指比较器？我不说了吗？比较对象就两种方式，要么是 comparable， 要么是comparator， 懂了吧？而 tree 的集合就利用了这两个排序的方式，完成了二叉树元素的位置确定。听懂了吧？哎，只不过二叉树决定是不能存重复。行了，大家我就不用再废话了。大家再往这看，有趣的事儿又发生了。这有这么一天，死外破，把肠子都悔青了。他在干啥？不，他在嘲笑我们，是这样吗？所以嘛，大家这一个弄怎么着，就直接调用那个 collection 4点什么死外破 list 特 J 勾什么的弄呗，对吧 ？I 勾弄。说老师行不这个？我的行不行呢？先弄一下，大家排吗？是不是？人家全给弄好了，你看老师全给做完了，明白吧？哎。也就是说啊，这边真被我弄的话，我跟你讲，我就是能创造工具类的人，对不对？你得做这种程度，知道吧？但是呢，你要会用也行，能保证基本会用也行啊。哎，这完事了吧？那大家这个两个源码我都写了吧？好了啊，不用再多说了。好了，比较器那个大家爽一下好吧？啊，这比较器这个老师带你们还是弄一下吧，对不对？工具类就不用再废话了，来个叫做比较器啊，这里边呢我们就来上一个按照字符串长度来做的比较器啊，掰一个 length， 实现一个 comparator， 这里边比的谁呀？string吧，一个弄，大家看来了吧，搞定大家。这里边怎么弄啊？死菌，我跟你讲，比长都会写吧，这个啊，别吹丢人家啊。咋弄 ？O1 length 减去 O2 点length O 了吧 ？O 了，这里边怎么办 ？type 等于问号 O1 点什么东西啊
compare to O2 有没有？冒号来个 type O 了吧？必须 O 好吧？这里边我们传谁？我们就不写这个了啊。其实我跟你讲，我再把里边改成比较器的一样，信吗？这一天不冲动点儿，没什么劲，对吧大家？哎呀，我再写就多了，无非往里面加什么呀？是不是加这不是比较器啊？不写了，带你们看下得了，好吧？哎，不是这个，因为我觉得真的没什么必要了，是不是就搞这个就完事儿了呀？哎，就是 T 不动了，对吧 ？T 就不动了嘛，就这么个意思啊。如果你们真要看的话，无非就是把这儿看就可以了。听明白了吧？哎，这儿怎么弄？这个还挺有趣。我把这个一讲完，后面有好几个方法，全都不用再讲了。行，我先给你讲一遍得了啊。这个我觉得还有这个还是弄一下吧，是吧？弄一下啊。来大家看啊，老师这范型我先都去掉啊，我还还原成老样子，啥也没有，有没有？哎，啥也没有。哥们儿就准备根据这比较器一个弄啊，这是比较器。你能看懂吗？你知道怎么比吗？是不得有方法啦，必须的嘛，不按照这个自然排序了嘛。来，告诉我咋弄？啊？哎呀，没有它的话，你直接用它不就完了吗？点啥 ？compare 方法呗。那这个是谁呀？这个不就是历史特盖的什么玩意儿 ？I 呗。这是谁盖的谁？这勾嘛。是不是啊？老师这就完了，这就 O 了嘛，大家。这方法一完事儿以后怎么样？是不是返回正数不属零啊？对吧？我在这儿弄上一个叫什么？叫做括号画对没有？大于啥？0嘛，是不是就是意味着前者大于后者啊？跟这是一回事不？啊，必须的嘛。苏老师，你范型怎么写呀？我呀，以前玩的是死菌，有没有？而且我这边我问一下，我写 person 行不行？可以吧？怎么不可以啊？啊，我写学生，这怎么就不可以呢？对不对吧？对呀、那老师，你学生没有实现这个 compare 包，跟他有关系吗？跟 compare 包有关系吗？我不需要你具备自然排序，我也一样的帮你比较，为什么？我有比较器了嘛，大家，然后紧跟着我这是不是也是学生啊？对不对，大家？这就完事儿了嘛，这么简单嘛，是吧？那我写个就不会画波浪线的嘛，所以写个死菌嘛，这不是 O 了，就完事儿了呗。说老师，你这不能扩展是吧？你只能去这个比较死菌，那你怕什么呀？哎，这太大了。我定一个范型不就完了吗？这哥们儿是不是 T？ 这哥们儿是不是 T？ 对不对吧？啊，紧跟着这个哥们儿是 T， 这个哥们儿是不是可以既接收 T 也能接收 T 的负来？如果这仨都是学生的话，大家这是不是可以写 pro 3？对不对？我给你取学的学比嘛，所以怎么办？问号怎么样？就 open T 嘛，来大家看一眼，跑哪儿去了 ？T 问号怎样 ？open T O 了加 ，OK 了。紧跟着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里边我们把这写完以后，这里边也弄完了，对吧？我就准备啊调用一下这个 my short 啊，给我一例子的，是不是还要给我一比较器啊？new 一个 compare balance， 看着你看看它是不是按常态排序的啊？今儿就让你们开了眼，好吧？运行一下，真假的呀？2个、3个、3个、3个、4个、5个，给力吧？大家，我不用这方法了。哎，注释错了，我不用这方法，我用他给我的现成那个康莱克申斯点什么东西啊？绍特就是它，利斯特一行，利斯特逗号来个什么？奥的斜线乐恩死，你看一下是不是还是这个？右键哎，没扭，没括号，你看是不是还是这个？对不？完事儿了嘛。大家这原理搞清楚了吧？啊，2种比较方式啊，你就记住了，凡是方法要涉及比较的，不外乎这2种，没了。
没了，确实没了。基本数值我跟你讲，用的是大于小于那种东西，就是预算符。OK。